过过无几工，就是2014年，台北过今仔日台北的一个内湖支持里特别风格，由里面起工包水饺，请肉丝里面大家做花样，嘛分红包，希望互因过好年。特别过年了，不过即马经济无好，对着部分独居的老人以及弱势族群来讲，今年无一定好过。特别是台湖区支持里都来红炉举行活动，和里民志工做伙来包水饺，请这弱势的里民来吃，搁发红包，希望好这里民过好年。大家家庭较困苦，啊，得中昼时大家来聚餐，过一个好年嘿。有啊，气温少，这个寒人吼，大家足温暖，很温暖啦。不过，咱是真受到帮助的里民是真欢喜，感受到厝边的温暖，真付出爱心的里民志工嘛真欢喜。就想说，这么冷的天气，煮个热热的水饺给他们吃，就大家都觉得很温暖。现场毛资深的艺人来参加活动，希望各界做伙来关心弱势族群。大家都能投入来关怀弱势，尽量在自己能力范围可以的同时，尽量去协助其他的人。过去有一句话讲，这住在远的亲情是不如住在附近的厝边。其实你是希望透过这活动，让大家多多来关心身边需要帮助的好厝边。记者张志勇、张国良台北报道。